好久不见，今天要来开箱一款超级高贵又有气质的 Dior Carol 柔软小牛皮格纹脸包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细节吧。这款包包的牛皮摸起来非常的舒服，是柔软的荔枝小牛皮，所以呢非常的好照顾。菱格纹的设计配上高级的金扣，给人贵气十足的感觉。背带的设计呢也非常有巧思，是由金扣一个一个串接而成的。背带落在肩膀的部分呢是由牛皮皮带制成的，所以上肩非常舒服，一点都不会痛。背带上面也有穿孔，可以做长短的调节，任何身高背都好看。包包的背面呢也非常贴心做了一个夹层，让你收纳小物用哦。打开包包来看一下里面的容量吧。这个包包呢可以放得下大手机还有中夹等一些外出的小物，是一款非常实用的小包包哦。这款包包呢一背上去呢让你的气质大加分，而且呢会更有女人味。有质感的黑色高级牛皮配上金扣，让你整个人高级了起来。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啦，如果呢你对这个包包也很有兴趣的话呢，欢迎私讯我哦。如果呢你喜欢我的介绍的话呢，也欢迎按一个赞哦。